刘天早安，你好，今天是7月24号。那么今天一整天天气如何呢？我们就把时间交给气象主播韩莹了，韩莹。好，那其实麦德姆台风虽然已经走远了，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要注意，因为气象局今天早上还是持续的发布大雨特报。昨天有告诉大家了，虽然麦德姆台风走了之后呢，会带来一些些的西南风，所以呢，到时候中南部地区今天的话，还是有可能出现豪雨哦，尤其是山区要特别的注意，雨势都还会蛮大的。另外，包括整个东半部的山区，一直到我们南部的平地这边呢，也有来到大雨特报。另外要注意的就是呢，外岛地区的话，天气状况还是蛮不稳定的。所以呢，雨势都还有可能会继续的下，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哦。那么今天整体的天气状况，我们再来看到的，其实今天的话，温度上面感觉上会比昨天稍微热一点点，因为台风已经走远了。今天的话，大概高温会在34度左右，中部地区也来到33度，南部地区33度，东部地区也有25度到33度。今天整体的天气呢，可以看到，都是还是会出现一些零星的降雨的，白天天气都还算不错，但是呢，其实中午过后雨势都会比较出现了零零星星的，所以今天出门的时候还是要记得携带雨具。那另外也是提醒大家了，今天的话风有可能还是会蛮强的，尤其是呢今天出门上班上课的朋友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哦。那就是以上就是今天最新的天气资讯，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燕迪。